你们一起跨年呀。说实话，我觉得这个新的口袋特效真的会让我长得很奇怪。还有一个机甲的吗？谢谢阿姨。有啊，对啊。谢谢。他带了。你的娃娃。Hello， 除夕快乐。除夕快乐。水箱多按一下，它有点坏。哦，对。除夕快乐。谢谢，我想去务农的古娃娃。哦、谢谢尼城堡的红包，谢谢剑客堡的红包，谢谢。我是不是还没看到的？我现在忙的哟。谢谢梦回堡的。我们家族群里边在发红包。红包是吗？是红包吗？谢谢风雨堡的红包。谢谢糖葫芦的红包。我今天没怎么吃东西，我今天吃了飞机餐，然后回来我妈妈给我们做了鸡汤。但是我家里边发红包，其实他们都是。抢着玩玩，我现在前面在播0.48播春晚，谢谢奶脆小卷宝的红包。再看春晚，你看我们的背景音乐就是春晚。电台封面我都不知道，哎呀，怎么就是个特效？我都不知道那个。快让我把我没领的红包都领。有什么封面？我感觉我没什么新年的图，然后我就拿了个表情包来。你们知道吗？我刚才因为我没有看手机。吃饱了哦，谢谢。我没有看日宝的舞狮，过来看了手机之后，我发现好可爱。我一直觉得舞狮的狮子很可爱。发红包，然后发卡发的红包，大家都抢。谢谢范公举宝的红包。什么手气？谢谢是娃娃的金吊坠。哦，哇，就是我前面后面大家抢的都很多，谢谢，然后呢我抢了个鸡块，谢谢 waste， 哎，谢谢 waste 宝的红包，谢谢睿智宝的红包，哎呀这个特效，谢谢范公举宝的红包，这不是我，谢谢我有漏掉的吗？谢谢贴粘宝的红包，谢谢小淘宝的福娃娃，谢谢霍格斯宝的红包，谢谢石头的红包，谢谢。谢谢礼物，谢谢日式日落宝的红包。过年收到红包，我还没有收到，不知道我今年还能不能收到。但是我收到了好多你们送我的红包了。谢谢 HER 的红包，谢谢 Mango。对，我在家，我九点钟才从机场回家。新年快乐！谢谢 Understand 宝的两个红包。哎，我这样坐着很难受，这个沙发。好羡慕可以放烟花呀、哦！不好意思，忘记了。谢谢繁华4231的金吊坠和虎娃娃，我就知道我妈会给我打电话。哎，我都跟她说了不要晚上跟我打电话。新年快乐！哦、又是唱歌的节目。我刚刚看见了，就是发红包的时候，正好在放相声。喂。然后那个相声是我以前很喜欢的一个组合，我好像有说过是那个相声新势力。我直播呢。结果他们居然讲的是以前的老相声，我还以为他们会讲新相声。我抢了呀！嗯，我的歌唱的这么好，我的歌唱的这么好，他怎么挂了你妈？我妈什么情况？妈妈自知理亏挂了。先挂了。嗯。哦，看来我一会儿也可以去超话逛一逛。大家会不会祝我新年快乐呢？嗯、哎呀，我网都卡了。我说我抢了，我在直播呢。现在还早啊，现在还早，现在还有10分钟。在霍格沃兹给我放烟花，拿手机一会儿再煮吧，都10分钟了，不差这10分钟的。嗯，一会儿再煮，就是可能会比较抖哈。新年快乐！我好想加一个，哎，我想加一个那个，哎。这个好适合过年啊！谢谢 Marco 城堡的虎娃娃。哎，一不小心翻转镜头了。
我现在开直播，我要带着这个，我要带着这个跨年，跟你们一起跨年呢。我现在开直播，我闲着没事干呢。没有老虎的特效，用猫猫头顶一下。我发了好多，我都抢了。对啊，我收留了郝静怡来我家，因为他家疫情原因回不去。我妈谢谢呼狗斯宝的虎娃娃。我抢红包，问题是我抢的都是几毛钱、几块钱。谢谢一二三四五宝的红包，谢谢冷出土宝的红包。说实话，春晚还是挺无聊的，就是以前为什么会那么有劲儿看完呢？可能因为大家一家人在一起看吧。小时候一家人还会一起看，然后越到后面，我妈就越来越早去睡觉。谢谢猫半仙宝的虎娃娃。我去搜那个五福。嗯，我妈夸郝静怡长得好看。因为没有福给我扫。我爸夸郝静怡长得高。谢谢吃饱了就睡的红包。不过其实也就是抢的气。还有八分钟。每年的这个就是黄河与长江，同源青藏，共赴沧海，映照千秋，福泽万代。能超过十块算还是不要特效。那我就是你支付宝牛。春天的脚步离我们越来越近，让我们共同聆听，共同期待。什么？新年的脚步把这个光越来越近，开暗一点。谢谢小粉的虎娃娃，谢谢小白龙宝的虎娃娃。对，春天的钟声。刚刚看了一个小朋友的节目，一个个关于太空的节目。哇，有一个小朋友他好 C 啊，他巨 C， 他一开始 solo 了一段，然后他后面站 C 位。我就说哇，这个小朋友好 C 啊。好，我直播完跟你打电话。我希望我可以成为收好多红包的，我不想给人发红包。你知道吗？我们刚才哦，我还没收到红包哦，我是说那种具体的红包啊，我先给你们发了红包呢。吃了饭之后，然后微博虽然发的不多，然后正开始准备化妆，结果突然停电了，你知道吗？谢谢不加糖宝的红包。突然停电了，一整个房间黑掉。对，刚刚停电了，吓死我了，我以为我今天只能摸黑播了，只能黑着播了，那还化什么妆啊？结果那个只是外面跳闸了。二的拜年，谢谢。是外面跳闸了，就把外面的闸拉上来了就好了。叫你什么好呢？谢谢苹果橘子里的锦鲤，谢谢。我在想我叫你什么，叫你小三叔。小三。哦，吓我一跳，我又卡了。哇，哎呀！谢谢苹果橘子里的虎虎生辉。我想把那个特效关了，结果导成那个。我关这边的特效，可以把那个特效关了吗？哎，算了，还是留着吧。对，看你们的特效，我看不到。好，那我就管它叫小。我家是欧式风。小橙三。其实我家一开始是青欧风格。这还是比较现代的，结果某天我回来突然发现这里挂了一大幅画，然后沙发也换了，把我吓死。谢谢三哥的提宝的红包，谢谢 Fit。 哦，谢谢动感超人 BBB 宝的拜年，拜年。对，我今天第一次就是在机场坐了商务舱，哎，好奇妙的感受，我感觉我周围的人都是非富，我觉得我家确实还是比较就是喜欢装成这个样子。我左边是一个对喜欢欧式的多是一个大爷，当时的那个大爷不知道他是什么一个历中西结合，就是谱很大，就是谱很大。
我觉得我以后的话，我可能还是比较喜欢稍微温馨一点，可能那种可爱一点，然后简单一点。我没注意看，反正感觉都是牛牛人物。我也是牛牛人物，我是中国大型女子偶像团体的成员。我也是，歌唱的节目好多呀。那位大爷肯定想不到，他的旁边坐了一个未来的 super star。我给的红包比马云多，比京东多吗？我那会儿不是春晚在说向京东抢15亿红包，然后我妈说要去抢，我说没有必要。我就是抢半天抢2块钱。谢谢风云宝的虎娃娃。我今年我都还没来得及集福字，你们知道吗？我都没来得及集福字，就大年初一了。我感觉大年初一来得好快。就是买的那个商务舱，然后所以我的那个，餐食是不。成都人好少啊！我爸爸接我们回来的时候，路上都没有什么车。新的一年，祝福大家身体健康，经济舱。但是说实话，今天进餐的我什么红包都没有去抢。哦，我抢了叶总、王总、冉冉、水水、草子的歌，草子哥的，比我之前的那个好很多红包。我抢的最多的是谁的？好像是叶总。我们今天做的，我在叶总那运气最好。第一次做，谢谢叶总。而且几十块钱还会送那个酥油茶，还是不叫酥油茶？对，哦对，那个今天坐那个西藏航空，为什么我没有？哎，奇了怪了，经济舱大家都有酥油茶，但是商务舱一个都没有。哇，安利你们西藏航空，我觉得比川航的餐食还好。哇，就是你要辣椒，他也会给你一包油辣椒。然后我吃完那套经济舱的飞机餐，它里面有菠萝包，然后还有一个毛豆的一个冷餐吧算是，然后饮料还有冰块，还有王老吉，就是我觉得就是有多种饮料选择的航空公司已经很好了。然后完了，我已经当时在那个座位上又睡了一会儿，他突然啊，我当时在睡梦中，突然我的耳边传来，酥油茶，有酥油茶，有那个有需要的吗？然后我听到那个酥油茶，我醒来了，我就说，就是，好歹也给我个清喝，我就醒过来了，然后我要，而且他还不止酥油茶，他还有一个糯米糍，我没给你讲，糯米糍，我怕你太难过。他还有糯米糍，谢谢 Look Forward 宝的红包。哦，还有一分钟。他还有糯米糍，就有。没事，新的一年你又会吃到很多很多糯米糍。没关系，就是我先把这个眼泪憋住，憋到一分钟之后啊，我们一分钟要跨年了。回去我给你买。好，我说的。但是我升舱了，那我升舱也是花了钱升舱的，我又不是免费升舱。哦，要倒数了吗？倒计时了。倒计时了。10、9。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呜呼！新年快乐！新年好，新年好呀，新年好呀！祝福大家新年好，我们唱歌，我们跳舞。谢谢张维出冰宝的拜年，拜年！福泰民安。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，谢谢小淘宝的红包。我还是个晚辈，虎年大吉，谢谢萌新组的虎虎生威，虎背熊腰。
我这边每有一个特效就要卡一下。谢谢老二的红包。虎背胸羊，说明身体好。老想吃糯米。啊，谢谢贴张宝的五个红包，谢谢。冰雪闪亮中国年，我怎么感觉去年也有这个节目？啊，冰雪闪亮中国年，这个时候不应该放难忘今宵吗？难忘今宵是最后一个节目。甜酒袋的皇冠，谢谢甜酒袋，啵啵啵啵，祝你新年快乐。感觉前年可能也有。Love you. 谢谢 F 酱宝的红包，谢谢兔老师。哇，还有特效呢。Love you. 成都没有人放鞭炮。祝你一日暴富。谢谢。谢谢狮子宝的红包。为什么不给我特效？为什么不给我特效？哎，过年呢，为什么？哇，上面有好多特效啊！大特效。谢谢 F。谢谢白雪宝的红包。我两个手给你比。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，谢谢快乐小行家宝的红包。哦，他有那个冬奥会的吉祥物。Love you， 谢谢 F1。哦，谢谢小龟宝的，再说小虎宝的虎虎生风，谢谢虎虎生风。哎呦，谢谢兔老帅的拜年。你们都会卡吗？天哪！谢谢我的虎虎生威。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啊！我特效出来了。新的一年一起加油呀！我就说嘛，我怎么刚才我也没有，我一直都在看手机啊，为什么有这个特效？耶！这个特效真是令人快乐。真是令人快乐的特效。啊！谢谢荧光棒。嗯，一起冲。一起冲冲冲！说实话，家人们，我要跟你们讲一下，其实今年啊，谢谢瑞士粉的红包。见到两位爆粉之前，我一直都是一个正常心态。谢谢令萌的虎虎生威。哇，我真的好想看雪，谁懂南方孩子？真的很想看一次雪。结果我发现我见到他爸爸之后，我一整个开始社恐起来了，感觉。我真的已经一个大社恐。今天我刚到成都的时候很好笑，我跟我爸打电话，然后我们两个人隔着可能五米吧，五六米，我们认不出对方，我们在那打电话找，一个大社恐，然后找了半天才找到。我没想到我爸离我那么近。虎年大吉 ，Is year of tiger。哇，谢谢小龟宝的舞狮。我没有怎么来过。粉色的狮子。然后呢，又是在新年快乐。就是有一种陌生的感觉，所以我感觉把特效关了会不会好一点？你们那边应该可以关特效，给你们支个招。整个社恐到了。然后我吃了饭之后看了会儿电视，我现在是太好了。我觉得因为我本来就是还是有一点那种爱的力量，没听过这歌，随便给他唱两句。来吧，手牵着手，手牵着手。谢谢 Uni 宝的红包。来自心中的梦。心中果然有奥运相关的元素。我今年其实我还挺喜欢看每年春晚的小品的，但我今年没怎么赶上，谢谢萌，没怎么看到，我可能会下来看卡。
谢谢十二宝的舞狮，2021新年快乐。806巴拉巴拉巴拉的金吊坠啊，你这个尽趁早改个名字吧啊。新年快乐。哦。谢谢鸭子嘎嘎嘎。很国际化这个节目。两位。怎么？06。06了。06了，你愿不愿意等我一分钟？也等我一分钟。谢谢，即使而必忧。我们要去看个烟花。我们去看个烟花。请假，等我一分钟。OK， 回来了，很快吧？真的是看一下下。好，我回来了。我回来了。好看哇，谢谢一只小企鹅宝的虎虎生风，很好看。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。嗯，好了，其实是新的一年也虎虎生风，是那个虎虎生威。咱们之前喜羊羊有个电影叫虎虎生威，那个《哈利波特》里边的那个活动，就是你要去看一个烟花，就有很丰厚的奖励呢。谢谢特别喜欢吃柑橘的拜年，谢谢。不知道明天会不会收到来自我爸爸妈妈的红包呢？去年还有红包的。嗯，啊，好想看贺岁档啊！明天想去看贺岁档。感觉成都应该人不多吧？人就是大年三十、初一人应该不多。成都现在不能放烟花了，成都就可以放。成都不可以哦，成都不可以、啊，只能放电子烟花。什么是电子烟花？咻嘣！我也不知道。哦，哎，大家，我给大家放烟花吧。咻嘣！我还可以给你放连环炮。咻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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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咻！我给你们放一个，给你们放一个。咻！柑橘的红包，好，真人烟花，这是真人烟花。我们今年在2022年的刚开头，我们一起看烟花呢。谢谢延庆宝的红包，谢谢十分满分的。我还可以给你们放个什么烟花？我看一看。哎，这个可以，这个可以放。谢谢小妹的红娃娃。哎，我打不开趴。哎，我这个头发真的是烦死了。
太难看了，别放了。什么人家放的？放的好，不要再放。你怎么知道他放的是什么呀？你怎么知道他放的是什么呀？你在我直播间里能看到人家放的烟花什么样吗？可能他有两个手机。哦，哇，山歌太难看，放的太难看了，不放了。帮我看。你要什么？你要什么吗？看我的手。哦。我以为是。谢谢干爹的医药费。给。看了新春视频，谢谢。嗯。哦，对哦，官博都发了那个什么视频，就是我当时房间的那个惩罚的视频，我说我找到他家拍档了。谢谢，不过确实是找到了。金角坠虎娃娃，对，确实是找到了。谢谢先锋，也不算骗你们。两位，嗯，喝，好好喝，你尝尝。好喝。你真觉得很好喝吗？你是想蒙我？我觉得好喝。嗯嗯哼，不好喝吗？这个口感我无法形容，家人们，就是有一种，我觉得挺像优酸乳的呀。醪糟加优酸乳，又有点燕麦味的一个酸奶，你们想？它叫真给力，真给力燕麦酸奶。它真的无法，我以为你是真的觉得好喝才给我喝的，我一喝我觉得哎，还真挺好喝的。世界十二宝的金吊坠，真给力，对，就是那个非常危险的针，非常危险的那个姓氏。就是我的口味跟杨洋口味真的有点不一样。你知道，就是他妈妈今天做了那个炖的鸡汤。哦，谢谢十二宝的金吊坠。鸡汤是没有放什么盐的，然后就是鸡的味道，鸡的本味。我一开始也觉得不好喝了，但是喝多了就觉得好喝。然后里面还有一些枸杞，还有什么？反正就是很多补品。那就是我就是那种鸡汤是没有加任何调料的，只有鸡和药材，只有鸡和药材，然后是那种鸡的本味。吃食跟我们家也非常不一样，他们家会吃小酥肉，他妈妈自己做的小酥肉，我们家的从来没有过小酥肉。我们家都是啊，谢谢四亿歪歪宝的锦鲤，什么锦鲤？新的一年大吉大利，大吉大利！啊，谢谢小龟宝的梅花红包、金吊坠、福娃娃、重娃娃，都很重口。你们怎么有那么多红包可以抢？我不会也有红包可以抢的，但我红包前面已经抢过了。就是我发现我们那种工作的那个群里面啊，就是他们发红包都会很早发，仿佛知道大家这个时间都在直播。其实前两天吧，嗯，你们应该都是可能都是十二点发。我妈给我打电话说，好羡慕啊！哇，主持人姐姐好漂亮。我喜欢现在的这个主持人姐姐。就是我去看了一下那个退票，它只能退120块钱，咱就是一个纯要纸，只谁大家不知道过年就真的很贵，对，咱是一个纯就是一个没有办法退，所以呢，我可能会过几天我看来能不能。反正成都离上，我想一想，我明年应该就可以上春晚了。对，嗯，明年应该就可以上春晚。成都离西安也很近。
我是说，我本来想，因为明年是我的本命年，你们可以当那个小兔子，就是我。会120块，是我表达有误吗？我是那个小兔子。哈哈。我是说我来成都的票是我很久之前就已经买好的，但现在退票不能退，看一下他们这个节目，我没有办法再买一张回西安的机票，就是从上海去西安。天哪，在好高的地方跳跳来跳去。这个旋律很熟悉。说实话，高铁有时候比我爸爸妈妈都回过老家了，就前两天，然后他们回去了三四天，然后就回来了，后面几天就不回去，所以我这次应该也不回南充吧。嗯，就等下次可能我爸我妈再回老家的时候，看我有没有时间跟他们再回去，因为我还怪想我的爷爷婆婆的，想回去看看他们。就是一个纯纯做一天的一个大工作。好，我今天也不播久啦，我大概想想一会儿也就下播了，说实话都有点困了，也是坐飞机太累了吧。我过两天再看吧，过两天一会儿应该会睡得很香，看我会不会回一趟家。我在飞机上面，我直接就是他前面那个座位嘛，我直接头抵着前面那个座位，我就睡着了。是我今天直播开太晚了吗？还是怎么的？我家都没有怎么讲究，就是真的是没有任何讲究。但是一会儿早点睡的话，明天应该也能早点起来。新的一年继续互相鼓励，一起加油，一起向着各自的目标梦想前进。成都的外面真的好冷清啊，你们不知道。真的是很寂静。现在唯一很热闹的是电视机那头。还有屏幕那头。我的那个哈利波特现在还有。谢谢爱温馨波玉宝的拜年拜个年。小木的姑娘口袋四八最热闹了。怎么会呢？最近不是口袋小朋友很多吗？小朋友睡那么早了吗？虽然我也没有说。谢谢日宝的三个红包。就是大家来玩。我记得我小学的时候，我妈还能陪我到十二点之后，就她十二点之前会抓着我去洗澡、洗脚什么的。现在才12:20，现在12:20。结果就是可能越来越就是上年纪了，熬不动了，然后这会儿就已经连续几年11点之前就跟我说啊，不行了，我和你爸先去睡了。而且是那种熬夜不会被骂的那种熬夜，我妈每年就是我平时想熬夜，我妈就骂我。然后年轻的时候太勉强，我说不会的。年轻的时候我熬一个晚上我第二天都没事，我现在熬一个晚上我第二天哇简直不行。吹着那个暖风，在那个春晚可能一点开启属于我的夜晚，一点多结束，爽死了。我永远都记得那一份，真的珍惜年轻的时候啊，就是那一份快乐。小时候最喜欢这个，而且就算我熬到通宵了，熬到早上6点都还不起床了，我播到我不行的时候。你还挺厉害的嘛。
来不是说要守岁吗？谢谢微型世界宝的六个巧克力，可快乐，就是唯一一次可以明目张胆的熬夜，就享受最喜欢，是吧？云帆早点，不是，怎么会这样？我要振作起来，我很困。我是当代年轻人。连麦祝福感觉好尴尬，说了新年快乐不知道说什么。谢谢荧光棒，就跟这种祝福就跟群发那什么一样，微信。我看一下，我跟郝静怡连麦有病啊！我跟旁边的郝静怡连麦。谢谢爸爸妈妈的五十，哎，这是送两个吗？怎么这个特效这么久啊？我去给我的最佳拍档发个微信好了。好了，发完了。好吃饭的五十，谢谢好吃饭的五十。邪王正烟宝的红包是谁呀、啊？要不要说呢？我平时都挺快，为什么今天？他给我发红包了，对吧？我的最佳拍档给我发红包了，我要去拿我最佳拍档的红包了。哇，他给我发了好大一个红包啊！多大？是我今天收到最大的红包。真假的？嗯。你给我比个数字。嗯。哇！居然给你发了10000块！什么东西？好有钱啊！不是10000块，哎呀！哇！不是10000块。哇！不要听郝静怡传播假消息。没有了，没有520，没有520，没有520。一万块耶！没有10000块。我应该乱了，可能还拿不了10000块。好羡慕啊！什么是52吗？然后难道我看错了？10000块，他可能比较希望我以后给他发10000块。想着我连麦，想的话可以快一点，因为我就要走了。没有10000块，我晕啊！哪来的10000块？对啊，好多人都在直播啊。这，你今年结婚了吗？在今天开启。考试考了多少分啊？这，我还记得，我说我要带郝静怡回家的时候，我妈说，我妈说，哎呀，我说，我妈说男的女的，我说女的。
阿哲，妈妈说我可以理解的，她没有说。阿哲，挠挠脑袋。我记得去年回家的时候，我妈就在火锅桌上看我和冉冉的一点点。哇哦！我们还知道郝静怡，因为他知道口袋四八，我觉得应该是因为他看口袋四八，所以知道你。我妈也知道你。哇！对，谢谢小灰灰宝的拜年。寄过来的。嗯。你知道吗？我们 CKC 的第一个周边是有一个日历的，就是我们每个成员上面都有照片，它是有两列，然后 C 队一列 ，K 队一列，你就可以放自己的喜欢的成员的照片在那里。然后 K 队我妈放的就是我 ，C 队我妈。去年我一个人回家的。哦，对，你说的出来的时候我很震惊。三年过去了，还是染了，就没变过，可能是我妈忘了还有那个日历在。嗯。然后你家你的那个日历一直都是你和我。对啊。嗯。我们将真挚的希望。所以我妈知道你是谁。买下四八这个新年愿望，我是不是不该取这个新年愿望？就感觉这个愿望今年比较难实现，但它确实是我的愿望。再帮我拿口红吧，我最近。你要深点的口红吗？嗯。哎。对，他家，你看他家的这个沙发的装修就好。欧式风，明年本命年拿下。这是我家吧？您看这是谁？这是谁呀？这是你吗？哦，原来我们前世的。这后面其实是郝静怡的家族。然后是郝静怡的全家福。没想到吧，但其实只有客厅是这个风格的。难忘今宵了，宵无论天涯与海角，山中断女同怀抱，共祝愿祖国好，祖国好，祝愿祖国好，共祝愿祖国好，别今宵告别今。我要学那个歌唱家的饭。无论啊，谢谢绿植宝的拜年。与海角，一面传来再相邀，青山在，未老人未老，山在人我。对，我提前彩排了，明年上春晚，提前彩排一下。青山在，人未老。明年我来台上唱这歌啊，大家多多支持。其实今年我也是因为疫情的关系才没有去上春晚。对，其实春晚邀请了你的。对，其实我很早之前没有告诉大家，我有一个写信光棒的外物，就是我收到了春晚的一个邀请，但是呢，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就是一整个没有办法，就是去参演，真的非常深表遗憾。希望就是我们春晚的暗号工作人员。明年暗号，哎，其实我突然想到一个，我突然想到一个暗号，一定不会，因为疫情这个真的是响应国家号召，就是不能冒这个险，所以我就只能忍痛割爱。我想一想啊，不然现在在台上唱《难忘今宵》的人就是我。
可惜，好可惜，真的好可惜。嗯。有了，这个怎么样？会不会太普通了？笔芯也太普通了吧？我的笔芯是这样子。快乐，王瑞琪，新年快乐，王。但这个单手做就很。你又在看我直播？王瑞琪在跟你连麦吗？没有，哦、我直播间。我说他想找我连麦呢。他想找你连麦。他之前我看到粉丝说想找我连麦，我说他人呢？没播呀，嗯，他发弹幕肯定不会播呀，嗯，王二奇快看，啊，你来了，你快看他的房间，哦，他又是啊，他走了，你是不是想找我连麦？是不是想找我连麦？我知道，我知道，大家不要再说了，但是我是真的是为我的粉丝着想，我知道我直播会影响，对我家后面挂着那个好敬业的全家福。我知道我这个直播真的会，我最近他们家族的全家，但是真的没有办法，我真的心系粉丝，我没有办法上春晚，因为这个疫情的关系。也不是一直都挂着，就是我某天回来的时候突然都挂着。我必须要看，我要跟大家一起过年，一起跨年。郝静怡是哪个啊？希望没有太影响到，就是春晚的收视率的热度。我觉得应该郝静怡可能是穿绿色衣服的那个。没有一个太大的影响，三个指头，影响个百分之，嗯，我觉得我可以再想一想，就是，没思索好，好像这个三个指头还是这个三个指头，这个吧，其实感觉这个我也很用的人比较少，是不是？我也很纠结，嗯，对，我找出了最漂亮的一个。这个意思是他这样子就是 W， 然后这样子就是 M 知道吗？绵绵冰的首字母，然后绵绵冰的英文是咪咪 ice， me 也是 m， 是不是很聪明啊？我突然想到了，今年跨年刚好是从一月份跨到二月份的，谢谢六 life 的红包和金吊坠，是什么月？这个非常非常好啊，下次可以用这个跟我打招呼。那我得宣传一下，不然知道的人太少了。嗯，好，我宣布，可以。距离郝静的生日，我下次我就摆这个首饰，下次干嘛？下次三角函数那个摆 pose 的时候，我就摆这个首饰。非常可以，好，对，机长的可以给我摆这个首饰，我也会回，嗯，听不见就滚出去，鼓掌，挺好，新年新气象，新年新首饰，谢谢不合格妈粉的生日礼物，谢谢阿黑的生日礼物，定制智慧家就找感觉这个手势就也挺摇滚的，就摇滚的手势不是这个吗？啊，这个是吧？这个，嗯，很摇滚。我现在每天我都要来提醒你们，好耶！每天我都要说到，哎，真的是脑子突然一下子就有灵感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这一般有时候让我想，其实都不一定能想出来。哎呀，这天时地利人和，我想出来了。好啦，我准备下播啦。嗯，晚安吧。哎呀，今天也早点休息，明天早点起来啦。哦，今天早点起来啦。换。嗯。我记得是四声，是吧？晚安。晚安，早点休息吧。我都好困了。哦，好困了。我现在默念五遍，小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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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对，祝我一醒来可以有红包。许愿许愿。嗯，虎年快乐。谢谢陪心酒。晚安。